Pepper 主义啦，你们的校区怪小泡芙先生啦。17日，国民岳父刘根红带着乱蒙小泡芙在台北为公益活动现身，活泼的小泡芙还在台上和老爸比起体力。来跟爸爸一起，耶、yeah! ！哇！哇！哇！天哪！看着看着，是不是都好想生一个来疼呢？刘根红这回现身，免不了被问到近日好友言承旭与志玲姐姐传出将在3月下旬结婚，对此他竟意外大爆料。因为我知道他也希望有一天能够赶快像我们一样这样子，所以。我就希望他能赶快找到女朋友，能够赶快有好的对象结婚。应该是单身中，他每次出来大概都是一个人跟我们。什么单身？单身？那关于两人婚事爆料一事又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们前两天才一起运动，都没有了。大哥，来送我们超大点，谢谢。果然这爆料又是假的，想必大家都跟根红哥想的一样。对，我觉得就是都很希望身边的朋友们都能够幸福，然后享受家庭的生活了。对啦对啦，程旭哥哥、志玲姐姐，粉丝们都只想看到你们幸福就好，期待你们早点生个软萌胖宝宝啦。